元代，反正我不懂。青花瓷，我也不懂。我懂，我也不要。你不要，我要。你干啥你？我去提亲。来吧你，你让我先来吧。来，你抱着我，你抱着我来，我够不着。王你这王逼了，我起。哎呀！沙发怎么翻了呢？坏了呢。小姨夫，刚才在那个小仓库你看没看着？看见什么？哦，对，看见了。这么长一条，活灵活现的。你俩看着啥了？猫、老鼠。猫、老鼠，猫和老鼠，汤姆与杰瑞。哎呀，我说你们这两个人啊，啊，那我那屋哪来的老鼠啊？我放了半年老鼠药，它也没人碰啊。哎呀，对了，是咋把这箱子搬出来了呢？哎呀，我的元青花啊，怎么整打了？你俩谁打的？谁？妈，对不起，这个瓶子是小姨夫打的。陈振芳，干什么？你变了。我是你大变。我没想到啊。你说谁呢？干啥？是我吗？啊，我站得好好的，你蹭下穿我脖子上，你拿下来的。天地良心呐、啊！你拿我够不着，根本就你够不着，你拿着我够的时候，我根本就没点啥手，你咋？行了，别说了。我说实话。哎呀，要说实话了。大姐，是这样的，我吧，我想到你小仓库里，给你打扫一下卫生。没想到他窜进去了，非要看这情况。你说我使劲拦着拦不住啊。你才变了呢，你。妈，你别亲他的，是我要打扫卫生。你亲他二遍。哎，行了，我跟你说，那是我跟我妈打赌呢。妈，你刚我说啥来着？我说这玩意儿要碎了，他俩肯定互相推，谁也不承认。这回你信了吧？这就叫善意的谎言，对不？啊？考验我们俩呢？啊？妈呀！妈，你千万别生气哈、啊！你这考验的，你这代价也太大了，这元青花了。啥元青花啊，我就实话告诉你吧，那是我在菜市场地摊上花20块钱买的，我看挺好看的，买回来搁那餐桌上了，结果正打，你说你们俩打了就承认呗，要承认我还高点兴，你说你俩这么的，我倒心难受了。我妈呀，你吓我这一跳。干啥呀？哎呀，俺俩不是怕这玩意儿太贵重，你这不是这怕你生气，所以才撒的谎吗？哎呀，行了行了，老姐你千万别生气啊，保重身体。这玩意儿什么破元青花，我以为是真的呢。我也以为是真的。这妈，咱俩待会儿还得修沙发。